等级森严的十三陵为何建有妃子墓？他们都是皇帝比较宠爱的妃子，所以呢就葬在了天顺山陵区里边了。探秘明十三陵第十四集《天寿妃园》。明十三陵规模宏大，体系完整，以布局庄严和谐、气势恢宏肃穆、风格典雅古朴而闻名于世。这里自明永乐七年始建长陵，到崇祯帝葬入司陵址，期间200多年，先后修建了13座帝王陵寝，葬有13位皇帝、23位皇后。而后宫当中的其他妃嫔在去世之后，按照规制大多数葬在北京西郊一带，只有少数妃嫔才能入葬明十三陵，得到皇家陵寝的专属礼遇。天寿山陵区的妃子墓一共有7座，其中永乐皇帝的妃子墓有2座，分别名为东井和西井，二井墓主文献没有记载，据考证极有可能是先于永乐皇帝去世的贵妃王氏和贤妃玉氏。其余5座妃子墓都坐落在陵区西南一带的山路间。那么这5座妃子墓究竟安葬的是哪些妃子？他们都经历过怎样的命运？墓葬建筑又有哪些特点呢？原明代帝陵研究会会长胡汉生老师做客百家讲坛，拨开历史的重重迷雾，探究明十三陵的隐秘历史。系列节目《探秘明十三陵》第14集《天寿妃园》。各位观众，大家好。在天寿山陵区的西南部，还分布有成化皇帝、嘉靖皇帝、万历皇帝的5座妃子坟。那么这些妃子坟里边埋葬的是哪些妃子？这些妃子生前都有哪些事迹？他们为什么没有葬在京西的金山，而是葬在了天寿山陵区呢？另外，这些妃子坟在园寝规制上又有什么特色呢？在今天这一集的节目里，我就为大家讲讲这些事儿。我们先谈谈成化皇帝的妃子坟，就是皇贵妃万氏坟。这个坟呢，是坐落在天顺山陵区西南的苏山脚下，当地老百姓呢，俗称它为万娘娘坟。那么成化皇帝他是怎么样一位皇帝？他为什么要把皇贵妃万氏葬在这里呢？成化皇帝他是明朝第8位皇帝，一共在位23年，庙号呢是宪宗。总的来说，他在明朝的皇帝当中是一位比较平庸的皇帝。他呀有一个特点，就是不喜欢召见大臣。所以呢，在成化7年冬天的时候，当时星象有变，大臣们就纷纷谏言，让成化皇帝召见大臣议事。这样的话呢，成化皇帝他就召见了内阁大臣。可是君臣之间才说上几句话，当时有一位阁臣叫万安，他呢因为从来见不着皇帝所以呢见着之后就紧张了。另外他也不知道说什么好，他就跪那儿磕头，然后呢喊万岁。成化皇帝一看这召见大臣其实也没什么实际意义，从那以后他就再也不召见大臣了。万安也因此落下了一个万岁阁老的称呼。刚才谈到了皇贵妃万氏，她可是成化皇帝一生最宠爱的妃子。
万氏啊是山东诸城人，他小名叫真儿，四岁的时候就进了皇宫。开始时候啊，他是给宣德皇帝的皇后孙氏当宫女，后来在正统十四年的时候，土木之变发生了，所以呢，当时皇太后孙氏就决定呢，把成化皇帝当时刚刚三岁了，一小孩儿，立为皇太子。这个万氏啊，他比这成化皇帝大十七岁，当时啊已经二十岁了，因为年纪比较长，所以就让他侍奉这位皇太子。但是呢，在长期的一块生活当中，他们也产生了感情，所以呢，成化皇帝继位之后，就把他册封为妃子，而且啊，对他是恩宠备至。其实啊，这个万氏，他并不是一个美女型的人。文献记载他长得什么样呢？貌雄声俱类男子，也就是说啊，他长得五大三粗的，还大嗓门，就像一男人一样。也有的文献记载啊，说他是丰艳有机，也就是说他还有些发胖。但是啊，由于这万氏他非常的机警，能够迎合成化皇帝的心意，所以呢，成化皇帝啊对他还是非常宠爱的。据文献记载，成化皇帝每次想外出的时候，他都会啊穿上盔甲，挎着腰刀，把自己打扮成一个女将军的样子，然后走在队伍的前面。那么成化皇帝呢，一见这个情况就高兴得眉飞色舞。成化皇帝啊，对这个万氏，那简直就是三千宠爱在一身了。自然，他对皇后啊，对其他妃嫔呢，就显着冷漠了。用古代文献记载的话说，那就是六宫悉得禁欲。所以呢，吴皇后后来就找机会，把万氏打了一顿。成化皇帝为了给万氏出气，竟然呢把这个吴皇后给废了。万氏在成化二年正月的时候生下了皇长子，成化皇帝呢马上把她晋为贵妃。可是啊，没过多长时间，她生的孩子呢就夭折了，从此以后她也就再也不怀孕了。但即便如此，成化皇帝啊还是在成化十二年十月的时候把她晋为皇贵妃。万贵妃呀，她倚仗着成化皇帝对她的宠爱，她也有一些恃宠妄为。当时啊，皇宫里边啊就传言说，弘治皇帝啊，他的生母纪淑妃，也就是后来的孝穆皇太后纪氏，说她的死啊跟万贵妃有关系。还有的传言啊说，百贤妃已经生了儿子，被立为皇太子了，那也是万贵妃给害死的。所以呢，弘治皇帝他在被立为皇太子的时候，他的祖母皇太后周氏，然后就把这位皇太子养在自己的仁寿宫当中，并且嘱咐他说，你到万贵妃那儿千万别吃东西。后来这位小太子他还真是到万贵妃那儿去了，万贵妃呢给他拿出吃的，他说饱了不饿，没吃。然后呢又给他端出汤来，他说怕有毒。这万贵妃一看这孩子这么小就对自己这么有戒心，那将来要长大了当上皇上，还不把我当鱼肉给吃了吧。然后万贵妃呢就大病一场。万贵妃她是在成化二十三年正月时候去世的，去世的比较突然，到底怎么去世的文献记载也不一致。朝鲜李朝实录是这么记载的，他说呀，弘治皇帝在被立为东宫太子的时候，万贵妃呢也想邀宠，于是呢他就养了一只老鹦鹉，还教这个老鹦鹉说话，说呀，皇太子享千万岁。那么训练好之后，他就把这个老鹦鹉啊送给皇太子，他心想皇太子一定会很高兴的。但是没成想啊，这皇太子见了之后拿出刀来就要杀这个老鹦鹉。万贵妃一看自己跟太子这儿根本讨不到什么便宜，
所以出于恐惧，就在自己的宫殿里边自缢而死。但是沈德福在《万历野狐篇》里边则记载啊，说万贵妃她是在殴打一名宫女，因为她也比较胖，然后一口痰涌上来了，卡在嗓子眼，结果憋死了。还有文献记载啊，说是被左右的人给勒死的。那么《明史后妃传》只是简单的记载为暴击薨。万贵妃去世之后，成化皇帝啊非常的伤心，他就说万世长去了，我亦将去矣，意思说万世已经永远的离开我了，那么我也活不长了。后来在这年的八月，成化皇帝也去世了。那么万世去世之后，成化皇帝啊为了体现自己对他的眷念之情，就决定把他葬在天寿山陵区的苏山脚下。那么皇贵妃万氏的坟园，它的规制是怎么样呢？平面呢是一个前方后圆靶形，跟永乐皇帝的东景西景是一样的。前面呢有圆寝门三道，里边有殿门一道，在里边就是享殿五间，左右配殿各三间，再后头还有一座圆寝门，里边呢有一座照壁，照壁后头呢是一座小石碣，再后头是十五供，再后头就是墓冢了。刚才谈到小石碣，这个石碣呀其实就是小型的石碑，它是没有字的。为什么没字啊？因为这个石碣呀它是嘉靖十五年十一月时候增建的，当时增建的不只是有啊万贵妃这个石碣，还有永乐皇帝的东景西景也增建了。另外呢，嘉靖皇帝啊还为常献景于茂太康七座陵增建了神功圣德碑，后来皇上陵的碑和这个妃子坟的碑在嘉靖二十一年的时候建成了。当时的礼部尚书严嵩就上书请嘉靖皇帝为皇帝陵写碑文。而皇妃坟园的石碣呢是拟由翰林院官来撰写，但是呢由于嘉靖皇帝啊他都没为皇帝写碑文，那翰林院官呢自然也就不好为这三座妃子墓的石碣拟写碣文了，所以他就是无字的了。在清朝的时候，这万贵妃坟呢就形成了自然的村落。在1937年左右，当地有个土匪叫程彦斌，他带着一拨人呢又把这座坟园给盗发了，里边的金银财宝啊全都给偷跑了。相传呢这个土匪头子结婚的时候，新娘子带他凤冠就是从万贵妃这坟里边挖出来的。纵观明朝200多年的历史，除了皇帝陵外，其实建造过两座皇后陵墓，一座是恭让张皇后陵，一座则是位于天寿山陵区的道陵。随着时间的推移，恭让张皇后陵早已湮灭无存，道陵便成为了仅存的明代后陵。但令人惊诧的是，这座皇后陵却并未葬着真正的明代皇后，取而代之的则是嘉靖皇帝的三位皇妃。那么原本为皇后而建的陵墓为何最终易主？这背后又有着怎样的隐秘故事呢？嘉靖皇帝他在天寿山陵区的妃子坟一共有三座，第一座称为道陵。大家可能会问了，按理说按照明朝的制度，只有皇帝、皇后、皇太子他的墓葬才能称陵，妃子坟不能称陵啊，只能称为坟或者墓。既然是妃子坟，为什么叫道陵呢？原来啊，这座妃子坟它的前身就是一座皇后陵。明朝时候啊，一共建有两座皇后陵，一座呢就是恭让张皇后陵。这座陵呢它是位于京西的金山，安葬的呀是宣德皇帝最开始立的皇后胡氏。
但是啊，宣德皇帝他不喜欢这位虎皇后，他喜欢的是贵妃孙氏，所以呢，在宣德三年的时候，这个胡氏啊，迫不得已的情况下，就上表辞位，退居长安宫。那么宣德皇帝呢，就改立孙贵妃为皇后了。这位胡氏在正统八年的时候去世了，明英宗朱祁镇呢，给他上的谥号是敬慈先师，按照聘礼给他安葬在了京西的金山。后来在天顺七年闰七月的时候，英宗皇帝呢又根据前皇后的提议，恢复了胡氏的皇后之位，给他上的谥号就是恭让张皇后，把原来的嫔坟扩建为皇后陵。顾炎武在《昌盟山水记》里边就曾经记载这座皇后陵的规制，说是陵门三道两重，享殿五间，梁武周原，另外还有一座无字的石碑。第二座皇后陵就是我们说的这个道陵。道陵啊，它安葬的是嘉靖皇帝的原配皇后陈氏。陈氏啊，她是河北大名府人，在嘉靖元年的时候被册立为皇后，嘉靖七年十月去世了。按说这位皇后当时也不过就是二十多岁，怎么年纪轻轻就去世了呢？明史后妃传是这么记载的，说呀，有一次嘉靖皇帝和陈皇后一块坐着，这时候呢有两位妃子，一个是张氏，一个是方氏，就来给皇后敬茶。嘉靖皇帝呢看着张氏方氏这两位妃子的手出了神，陈皇后生气了，站起身来把茶杯摔在地下。嘉靖皇帝也大怒啊，跟陈皇后也发了脾气，陈皇后因此流产而死，她受到惊吓了。朝鲜李朝实录记载呢跟这个稍微有点不一样，说当时顺妃张氏啊正在受宠，有一次在宴会上，嘉靖皇帝啊就让陈皇后给自己敬酒，大约啊是因为当时陈皇后啊脸色有些难看，然后呢连进三绝，嘉靖皇帝都没喝，完了呢把酒杯摔在地下，罚陈皇后长跪。嘉靖皇帝呢则和这顺妃张氏啊到别的屋子去了。陈皇后跪到深夜，嘉靖皇帝啊才传令让她起来，陈皇后因此就重病了，没有几天就去世了。那么陈皇后去世之后，嘉靖皇帝给她上的谥号是道陵两个字。按照谥法的解释，道字呢是终身早折的意思，也就是年纪轻轻就去世了。陵字呢则有死而至诚、乱而不损、好祭鬼神等这样的意思。从这个谥号上看，嘉靖皇帝啊他对这个陈皇后还是不满的，因为这个谥号啊虽然谈不上恶谥，但是绝对不是什么美谥。正是因为啊嘉靖皇帝呢给这个陈皇后上的谥号是道陵，所以他那个陵墓呢也就称为道陵了。道陵这个建筑啊，它是嘉靖七年十月开始营建的，第二年九月就建成了。这陵寝规制啊，它平面是一纵向长方形，前面呢有陵门三道，里边呢有享殿五间，左右配殿各三间，再后头就是十五宫和墓冢。在嘉靖十五年九月的时候，礼部尚书夏衍啊就曾经上书嘉靖皇帝，他说呀，陈皇后正位中宫七年，母仪天下，她也没什么过错，给她上那个谥号啊道陵，虽然道字符合年终早夭的意思，但是陵字有六种解释都不是美大的称号，建议给陈皇后啊再重新确定谥号。当时陈皇后啊她去世已经是八年了，
嘉靖皇帝啊，对这位陈皇后原来那个怨气啊，也已经慢慢消了，所以呢，他就下旨，把这个陈皇后视为孝节。在隆庆元年三月的时候，孝节皇后陈氏啊，就迁葬到了永陵，和嘉靖皇帝合葬了，这个道陵就空了下来。后来呢，在万历九年十月的时候，嘉靖皇帝的皇贵妃沈氏去世了，万历皇帝呢就下旨把她葬入了道陵的地宫里边。后来又有嘉靖皇帝的贵妃文氏、静妃卢氏先后的也葬在道陵的地宫里边。所以这样呢，这个道陵啊就由一座皇后陵变成了妃子坟。但是啊，它的建筑并没有因为成为妃子坟而有什么改变。嘉靖十年，即公元1531年，明世宗嘉靖皇帝朱厚熜效仿古礼，册封了九嫔，其中的三位妃嫔死后葬于天寿山皇陵的两座妃子坟中，但这两座妃子坟却有所不同，正是在身后独处一隅，而严氏和王氏竟与自己的皇子以及另外两位妃子同葬一坟，这座陵园也被称为四妃二太子坟。那么妃子墓中为何会出现母子合葬的情况？四妃二太子坟和贤妃正室坟在规格上又有怎样的区别呢？嘉靖皇帝的第二座妃子坟，那就是贤妃正室坟。贤妃正室坟呢，它是坐落在道陵北面大约半里地的地方。据《明世宗实录》记载，嘉靖十五年三月，贤嫔郑氏薨，追封为贤妃，谥曰怀荣，复葬于道陵皇后陵侧。也就是说，这位贤妃去世的时候，身份呢是贤嫔，而且嘉靖皇帝啊下令给她葬在道陵皇后陵旁。这座妃子坟，从元寝规制上看，很有特色。它呢有内外两道圆寝墙，平面呢也是前方后圆形，圆寝门呢开在正前方，里边呢有十五瓮一套，另外还有一座墓冢。我们推测原来还应该有一座照壁，但是现在呢没有什么痕迹了。嘉靖皇帝的第三座妃子坟就是四妃二太子坟，这座坟呢也是坐落在道陵的北面，但是彼此相隔呀只是一个街道那么宽。里边安葬的四位妃子分别是皇贵妃严氏和王氏，另外呢还有珍妃马氏、容妃杨氏，两位太子呢则分别是哀冲太子和庄敬太子。最先安葬的就是皇贵妃严氏，这皇贵妃严氏啊，她是哀冲太子的生母，她是嘉靖十九年正月去世的，去世的时候身份呢是贵妃，因为她生了皇长子，所以把她追封为皇贵妃。在这年九月的时候，严氏就葬入了这座坟园里边。第二位入葬的就是皇贵妃王氏，这王氏啊，她是庄敬太子的生母，她是在嘉靖三十年正月时候去世了。嘉靖皇帝下令把他葬入皇贵妃严氏的墓葬当中。另外啊，珍妃马氏、容妃杨氏则分别是嘉靖四十四年和嘉靖四十五年时候葬入这个坟园的。两位皇太子呢，哀冲太子叫朱载基，他是嘉靖十二年八月时候生的，活了两个月就夭折了。庄敬太子叫朱载瑞，他是嘉靖十五年十月时候生的，在嘉靖十八年把他立为皇太子，但是呢在嘉靖二十八年三月的时候他刚十四岁，结果呢也去世了。明世宗实录记载啊，这位皇太子他性格有点孤僻，他喜欢呢安静，不喜欢喧哗，
他曾经啊在叩拜自己的父亲的时候说，孩儿不敢时时举手，因为天在上边。据说他临死之前呢，突然的就朝北面跪拜说，而去矣，然后端坐而死。那么这两位皇太子啊去世之后，嘉靖皇帝呢就下令把他们都是安葬在京西金山了。后来呢，因为嘉靖30年皇贵妃王氏葬在这个妃子坟当中，所以嘉靖皇帝就下令把两位皇太子啊迁葬在这个坟园当中，安葬在母亲的旁边，以从充幼儿随母之意。这四妃二太子坟呢，圆顷规制，平面也是前方后圆的形状，圆顷门开在正前方，里边呢有一座照壁，照壁的后面有一套15供，在后边啊有墓冢5座，墓冢就是坟头了。这5座墓冢它是分为前后两排的，后边那一排是3座，中间一座墓冢就是皇贵妃严氏和王氏了。左边一座啊是哀松太子的，右边一座呢就是庄敬太子的。前边那排2座墓冢，左边呢是珍妃马氏的，右边呢是容妃杨氏的。刚才我们讲的贤妃正氏坟和这座四妃二太子坟，这2座坟园啊有一个特点，这个特点就是什么呢？这2座坟园都没有修建享殿和左右配殿。其实这并不是啊设计者的疏忽，也不是啊嘉靖年间啊出不起这钱不能建，而是完全是由礼制决定的。因为啊享殿它是用来奉安墓主的神主的，神主就是那个牌位。这5位妃子啊，他们相对于陈皇后来说都是父葬的性质，所以他们的神主啊是应该奉安在道陵的享殿里边了，所以也就没有这个享殿的设置了。《明世宗实录》里边在谈到容妃杨氏安葬的时候就讲到了这个问题。当时礼部上书说，说容妃杨氏啊既然是附葬于孝节皇后陵侧，那么呢他的神主就应该附享在道陵的享殿里边，如果另外给他营建享殿，则与附享之意不合。《明世宗实录》还曾经记载啊，这5位妃子、2位太子以及陈皇后他们的神主啊在道陵享殿里边奉安的情况。其中孝节皇后陈氏的神主他是奉安在道陵享殿的正中一间，左边一间奉安的是皇贵妃严氏和哀松太子的神主，右边一间呢奉安的是皇贵妃王氏和庄敬太子神主，左边第二间呢奉安的是贤妃郑氏和容妃杨氏的神主，右边第二间呢奉安的是珍妃马氏的神主。另外啊，道陵还有这2座妃子坟还有一个特点，就是他们不像那个万贵妃坟似的里边有石碣或者石碑。这是什么原因呢？这是因为啊这个妃子坟的石碣，就是万贵妃坟呐和东西二经，那都是嘉靖皇帝在位时候给他增建的。因为石碑通常都是晚辈给前辈立。这个道陵和这2座妃子坟都是嘉靖皇帝自己的后妃，所以也就不再立石碣了。作为明朝的第13位皇帝，在位48年的万历皇帝朱翊钧是明朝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他曾因支持张居正改革一度带来王朝中兴的希望，也因20多年未上朝而背上代政的骂名。就是这样一位后世褒贬不一的皇帝，他的定陵却是明13陵里规模仅次于长陵、永陵的陵寝。定陵建造耗时6年，耗银800万两，
相当于当时朝廷两年的赋税总和，足见万历皇帝对于自己陵寝的高度重视。不仅如此，对于自己的枕边人，万历皇帝也毫不吝惜，在天寿山为他们修建了一座极为华美的妃子坟。那么这座妃子坟中究竟安葬了哪些妃嫔呢？请继续收看原明代帝陵研究会会长胡汉生老师做客百家讲坛，为您精彩讲述探秘明十三陵第十四集天寿妃园。万历皇帝的妃子坟呢，在天寿山陵区只有一座，这就是他的武妃坟。这个武妃坟呢，是坐落在天寿山陵区西南的银钱山脚下。银钱山呢，在明清时期也被称为银雀山或者银泉山。这座妃子坟它的规制啊，基本还是和东西二景啊万贵妃坟是一致的，但是它外边多了一道外罗城，也就是说建筑更为复杂，更为豪华。那么这个坟园里边是哪位妃子最先安葬的呢？最先安葬的就是万历皇帝的敬妃李氏。敬妃李氏啊，她生有啊两个皇子，一个就是惠王朱常润，再一个就是贵王朱常莹。因为她生有皇子，所以万历皇帝在她去世的时候就把她追封为皇贵妃，并且啊曾经想把她葬入定陵地下宫殿的右陪殿，但是呢由于当时内阁和礼部都建议说不要葬在定陵里边，应该在道陵附近呢另外选地儿，所以呢就葬在这里了。第二位安葬的就是顺妃李氏，她在天启三年闰十月的时候去世，天启皇帝呢下令给她葬入这个坟里边。那么第三位安葬的就是皇贵妃郑氏。皇贵妃郑氏啊，她是万历皇帝最宠爱的妃子，他呢是顺天府大兴县人。明末清初的学者谭谦在《枣林杂俎》里边曾经讲过他的身世，说呀他的父亲叫郑成宪，家里边呢比较贫穷，所以呢他把这郑氏啊许配给了一位孝廉做小妾。父女临别的时候，郑氏啊哭得非常伤心，这位孝廉呢就非常可怜他，然后呢就把他送回娘家。原来给他们家的聘礼也不再追要了，郑氏啊对这位孝廉非常的感恩，于是呢他把自己一只鞋脱下来给了这位孝廉，并且说呀日后一定会报答你的。后来郑氏呢进了皇宫，又成了万历皇帝的宠妃，他想要报答这位孝廉了，但是他忘了这位孝廉叫什么了，所以呢他就把自己的另一只鞋拿出来让小太监到街面上去卖，标价标得特别高，所以好多天没人问津。那么这个事儿传扬开了，这位孝廉也知道了，于是这位孝廉把正式给他那只鞋就拿到市场，结果一比对果然就是一双鞋。正式因此呢他就找到了这位孝廉，他哭着对万历皇帝说呀，说要不是这位孝廉，我就不能伺候皇上您了。从此以后啊，这位孝廉也不辱仕途，官至盐运使。正是啊他是万历十年入宫被立为淑嫔的，万历十一年又被封为德妃，万历十二年晋为贵妃。过了两年他生下了皇三子朱昌洵，于是万历皇帝马上把他晋为皇贵妃。万历皇帝啊对郑贵妃所生的这皇三子非常的疼爱，他就想啊把他立为皇太子。但是当时的大臣特别是万历皇帝的母亲慈圣皇太后坚持立长，万历皇帝也没办法啊，只好呢就立王宫妃所生的皇长子朱常洛为皇太子。但是呢他急于
朱长洵的待遇也是非常优厚的，把他封为福王，封地呢在洛阳。郑贵妃在崇祯三年五月的时候去世了，崇祯皇帝下旨祭葬李氏园内，并择吉开岁行宫，所以在这年十一月的时候，郑贵妃就葬入了这个坟园里边。后来又相继有万历皇帝的周妃刘氏和敦妃周氏葬入这个坟园，所以这个坟园呢，最后葬了万历皇帝的五位妃子。在顺治三年三月的时候，这座妃子坟呢就被当地一个叫王珂的人，他们一共七个人，然后给盗发了，最后被官府抓捕了，然后被砍了头。清初的吴伟业有一首诗叫《银泉山》，就讲了这件事儿，说是银泉山下行人稀，清风月落渔灯微，道旁翁仲忽闻雨，火入空坟烧宝衣，武陵小儿若糊涂，夜穴红墙献官补，玉碗珠如散草间，云是先朝正废墓。意思说银泉山下边啊，到晚上了，行人已经非常稀少了，这时候枫树的叶子都已经青了，月亮也落山了，到处啊都是漆黑一片，远处啊只能看到微弱的灯火。这时候长陵神道上的石人突然听到有人啊在悄悄地说话，说啊有人举着火把进了妃子坟，把妃子宝衣都烧着了。居住在陵跟前的这些年轻人啊，狡猾的就像狐狸和兔子，他们深夜把妃子坟的红墙挖开盗墓，然后被县官派人抓捕了。偷出来的玉碗还有镶着珠宝的妃子的衣服散落在草间，大家都说呀这是先朝郑贵妃的墓葬。前面我们说的这五座妃子坟，再加上永乐皇帝的东景西景，一共七座妃子坟。除了永乐皇帝的东景西景啊，它是坐落在长陵的左右两侧之外，其余的五座妃子坟都是坐落在陵区的西南面。那么安葬在这里的妃子，他们之所以没有葬入到京西的金山，是因为啊他们都是皇帝比较宠爱的妃子，所以呢就葬在了天寿山陵区里边了。有关天寿山陵区的妃子坟的历史情况我们就介绍到这里。进入清朝之后，清朝统治者他又是怎么对待天寿山名陵的呢？过去啊有一个流传非常广的传说，说是啊乾隆爷新布宫，拆大改小十三陵，还传说啊乾隆皇帝修缮十三陵，那就是为了盗取长陵的楠木用来修建清东陵。那么这些事儿到底是真的呢还是假的呢？我们在下次的节目当中再为大家继续讲解。谢谢大家。